为可以看到这个头很尖，鼻很平，哦，很平四平八稳，然后这纹路都很细致，这是正宗的好吃的文旦。所以民众消费者要买消费者就是头尖尖，然后细细的，对，而且它真的这个体态就很平稳，它不会哈、哦、很奇奇怪怪的那个体态。哦，这是选购文旦的秘诀。还有这个文旦之后，我们有我那个红柚，这看起来你看皮很粗，但是红柚的部分是皮这样粗粗的，就很好吃。它里面的维生素 C 也很多。那你，对，这边好，这边好。那你看那个文旦跟那个。文旦跟柠檬比起来，文旦可以吃果肉，柠檬不能吃果肉，除非少数的，哦，还要沾糖吃。然后文旦，哦，的维生素 C 是柠檬的 1.5 倍，哦，然后膳食纤维，它果肉很多纤维，所以对消化也都很好。所以你说一颗柠檬跟一颗文旦，我当然要吃文旦。OK， 好。